先用 Scroll 这个颜色来画眉毛，然后眉尾的地方啊，我会沾一点这个 Full City Plus 来把它增加的利落感。再来用雾蜜的象牙白色打底，再来用这个暖棕色当做一点温染色。再来用这个金棕色上在上下眼皮当做主要的颜色。再用晕染刷晕染一下眼影的边界。再用这个深咖啡色上在眼尾的地方增加深邃感。然后也可以加一点在靠近眼头这个三分之一的地方，眼睛会更立体。再来用 Sunrise 这个香槟色来打亮眼头，还有卧蚕的地方。再来就可以夹睫毛，然后上眼线，还有睫毛膏。那这个是我今天要用的眼线的睫毛膏，是 XL 的，还有 ZA 的。那眼妆就完成了。先上这个蜜桃色，然后在中央的地方再叠上一点这个粉紫色，这样脸颊看起来就比较蓬，比较有层次。先上蜜桃色。然后笑肌中央再叠一点粉紫色。那再来打亮呢，我要用里面这个比较带粉红色调的香槟色。那最后轮廓的修饰呢，我想要混这个比较灰色调点的咖啡色，还有比较暖的咖啡色混在一起，简单做一点修容。我就是两个颜色沾一沾之后啊，就在手上这样均匀的混合，然后顺便调整一下刷子上面的量，才不会太多。
jets through my chest as you watch me bleed. Every kick drum hit. 那最后唇膏呢？我要上这个颜色比较明显、比较鲜艳，这个是 Bobby Brown 的 Cool Beats。你看一下，它是有光泽的唇釉的感觉。颜色重上一点点就好，把它拍开。好，那今天妆容就完成了，是比较金色调大地色的眼妆，然后配比较自然的腮红和修容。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分享的眼妆，拜拜。